大家好，我们在春剪兰花新芽出土之后呢，也就进入它一个营养快速生长期。那么在这个期间呢，一定要及时的用肥来促进这个新芽的生长，要不然呢，这新芽可能会出现瘦弱甚至是夭折的现象。那么我们这个时候一定要给它补充壮芽肥才行。可是很多花友家里啊，可能没有备有这个兰花的肥料，那么怎么办呢？其实我们家家户户里面都有的一种水芽，就可以拿来浇灌给兰花，可以起到一个很好的壮芽效果。那么这个水是什么水呢？这个水啊，就是淘米水。淘米水呢，里面含有非常丰富的钾元素和其他的营养元素，这个钾元素呢，就能够起到一个很好的壮苗效果。那么淘米水，我之前跟大家分享过它的一个制作方法。我们首先把它放置一段时间沉淀之后呢，我们取它的上层青叶拿来发酵腐熟就可以了。因为兰花特别喜欢干净，所以我们不能够用太过浑浊的这种肥料浇灌。然后发酵腐熟的时候，一定要把它放在一个光照特别强的地方，至少要一两个月左右发酵腐熟好才能够使用。如果想要更快的发酵腐熟又能够去除异味，就可以在将它发酵腐熟的时候呢，在里面加上一点这个夜门原露。这个夜门原露呢，里面还有非常丰富的微生物，它可以加快这个有机质的分解，最重要的是它可以有效的去除异味。像我这个发酵腐熟好之后呢，就是没有什么异味，而且呢还带有一股这种果香味，是比较好闻的。然后我们发酵腐熟后，再用清水按照1:500的比例兑水稀释，再来浇灌给这个兰花就可以了。但是呢，大家要注意啊，我们这个淘米水呢用的次数啊不能够过多，因为现在呢是处于这个新芽的快速生长期，除了要补充充足的钾肥之外呢，其实氮肥也是不能够缺的。新芽生长啊，主要是靠氮肥，钾肥的只是起到一个壮苗的效果。所以呢，我们还要结合上这个兰科专用的有机营养液，这种含氮量比较高的肥料来促进这个新芽的生长。这个兰科营养液的话呢，我们将它与清水按照1:500的比例兑水稀释，7到10天左右灌一次根，这样呢，两种肥相结合起来给这个兰花浇灌，既能够有效促进新芽的生长，又能够让它养得更壮。所以呢，家家户户都有的这个淘米水呀，大家可以经过处理之后呢，拿来浇灌给兰花，可以让兰花的新芽呀养得更壮，后期的长势也会更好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